这个影片之前的核心有什么功能？影片的续集，如果你还没有看过第一集，请按下面的连结先去看第一集，再回来看这部影片哦。就上礼拜看的一个核心什么功能，讲到145集家跟外面跟桥啊这样的功能，现在。这一集就会把236都讲出来。在之前的影片，我们说了调性音乐中最重要的三种和声功能。你有听起来很像加很稳定的主和弦，你还有不稳定，听起来像是还没完成的属和弦。我们那个时候把它比喻成外面。然后你还有中介性质的下属和弦，我们把它比喻成桥。我们上次也举例了一个非常基本的和弦进行 ：C、F、G7。它就是一个从家里出发上桥到外面很紧张然后解决的感觉。目前我们还有四个和弦没有被定义，它们有什么功能呢？其实这个问题有好几种解释法，不过我最喜欢的一种说法呢，是由德国人 Hugo Riemann 提出的。他觉得与其给每一个和弦一个功能，不如把所有的和弦都归类成我们已经知道这三种功能，那这样子我们写和弦进行的时候就会变得超级简单。所以接下来我们就只要看看剩下来的四个和弦是比较像家，还是比较像桥，还是比较像外面就可以了。首先我们先从第七个和弦 B 的减三和弦开始。起瑞发这个和弦比较像是 C 大调的家、桥还是外面呢？如果你有看上一部影片的话，你应该会发现喜瑞发这个和弦也含有喜发这个很不舒服的三全音组合，所以他应该也会很想解决到 C 和弦，那就是跟 G7 一样有属和弦或者是外面的功能了。所以现在我们就有两种外面功能的和弦哦。这个 B 调是什么上音啊？喜瑞发跟那个 G7 是 2457， 它就是247，差个五。其实我们当我们说右手G7弹三个音，左手弹根音的时候，其实右手弹的就是 B 调，所以是嘛？因为我们弹 Re 发 C 嘛，不是 Re 嗦，是 Re 发 C， 然后这边弹嗦嘛，就 Re 发 C 就是 B 调，就 B 调跟那个 G7 是很像。大家知道他在说什么？五个音。B 零就是那个 B 调。B 调啊，就 B 调跟 G7 是很像的。的和弦，还有第七个音的和弦，然后我们看第二个音的 D minor 和弦。瑞发拉在 C 大调里面会是什么角色？首先，你应该可以确定它不是外面，因为它并没有听起来很紧张，没有必须一定要解决的感觉。可是它，如果瑞发拉现在停在这里，你觉得 DM 这个第二级瑞发拉是家还是桥还是外面呢？桥，因为桥是什么 F 哆发拉。所以它是 Re 发拉，所以你会看见它会把它归成跟 F 同一个类型。OK， 它也不像是 C 大调的家，因为它的音跟 C 和弦完全都没有关系，所以二号和弦就只好是桥了。说到这边为止，我们要先回到一开始的这个和弦进行。现在我们知道，除了 G 七以外 ，B 的减三和弦也有外面的功能，所以我可以把它填入外面功能的候选人名单。然后 D minor 和弦也有桥的功能。所以我把它填入桥和弦的候选人名单。现在我们有了两种桥跟两种外面，所以整个从家出发再回到家里的路线呢，就变成有四种可能了。我可以走 C F G 七 C， 我可以走 C F B 定 C， 或者是 C D minor G 七 C， 我还可以走 C D minor B 定 C。四种走法都有相同的功能，但是又有一点点不同的感觉。继续是三号跟六号和弦，这两个和弦的功能比较不明显，不过一般的说法是它们有家的功能，但又不能算是真正的家，因为 C 大调的曲子还是要到 C 和弦才会有真正结束的感觉，所以我要把它们比喻成暂时的家，例如说像是朋友的家或者是汽车旅馆之类的，你可以把它当作你家的延伸或者是暂时休息的场所，但是不能是长远居住的家。我们来把 E minor 跟 A minor 填到这张表里面。E minor 和 A minor 并不能取代 C 和弦，
但是它可以接在 C 和弦的后面当做加的延伸，所以我把 C 接 E minor 还有 C 接 A minor 填到第一格里面，他们也可以当做暂时解决的对象，所以我也把他们两个填到最右边这一格。不过你要注意，他们还是不能当做最后的结尾，所以我在右边画一个箭头，表示说这个还要继续接下去才可以。他是讲的这种转过去，但是你看了一跟四跟六，就是我们说的一级可以用三级跟六级代替，对吧？所以就是一级跟三级跟六级都有点同样性质，但只是当然一级一定是开始跟结尾，三跟六不合适，但在中间的时候你可以用三跟六代替。E minor 跟 A minor 在当作加的延伸的时候，它自己也可以互相连接。譬如说，我可以 C 接 E minor， 然后再接 A minor。我也可以先接 A minor， 再接 E minor。还有刚刚说的两种桥也可以互相连接，所以我再填入 F 接 D minor， 还有 D minor 接 F。其实两种外面的和弦也可以互相连接，不过我觉得使用频率比较低，所以我就不写进来了。你现在看这个表哦，加的可能性现在有五种。桥有四种，外面有两种，再回家有三种，所以光是从家里出发再回到家里的路线就有五乘四乘二乘三，一共120种可能了。你在这120条路线中随便选一条，听起来都会是非常顺畅的和声。所以我们就来随便试试看其中一条好了。譬如说我现在想要 C 接 E minor 接 A minor 再接 F 再接 D minor， 然后G7 在 C， 我们来听听看。再听一次，我现在从家出发，然后到朋友家，再到旅馆休息，然后我终于跨出一步，我来到另一座桥，然后我到了外面，感觉不舒服，我很想回家。最后我终于回到家了。下礼拜我们讲那个中间自由敬拜的一个怎么弹和弦做的自由敬拜，到时候会讲到。其实这个你看这么急速，一三什么六四二五一，这是一种的中间弹和弦的一种过进程，工作进程，就是说比如说在主领敬拜的时候，在祷告，在什么话的时候，你怎么弹呢？你就弹一三二四一三六四二五一，级，一级三级六级，就弹可以变成一个很顺的那个一个那下礼拜我也会讲，接下来就是这种和弦进程。最后一次，这次我不要说话，你边听边想象以上的感觉。简单的叙述了七个和弦的角色以及他们的连接逻辑。你可以到好和弦的官方网站下载刚刚这一张和弦连接表，然后自己选一条路线来弹看看。这个影片是由好和弦 Nice Chord Tip。 OK， 有没有问题？没问题啊。我看下一个就讲到那个大小调了。我们到现在都是讲大调，大调音阶，我们说西多，我们就看完这个大小调视频以后，我们就过那个自学指南。小调。对，小调。不是大调，是小调。各位围观大围，欢迎收看 Nice Chord 好和弦。今天我要跟你说什么是大调和小调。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一部影片讲过音阶和调式的问题，所以我接下来打算用连续好几部影片来介绍各种你应该要知道的关于调式的事情。所以到底什么是调式？如果你去翻那本我们音乐系的人很常用的那本 Groove 音乐字典的话，你会发现调式那篇文章居然长达八万多个字。你知道哈利波特第一集神秘的魔法师有几个字吗？77000个字而已。调
士这个字在历史上不同时期有不同的意义，在不同的文化也有不同的意义。但是不管了，如果我只要用一句话来简单解释的话，一个调式呢，就是在一个音阶中音跟音之间的排列模式。在绝大部分的古典音乐还有传统的音乐，不外乎就是使用两种调式而已，一个叫做大调，另外一个叫做小调。所以今天这部影片，我们就要来从最基础的大调跟小调开始。首先，什么是大调呢？大调就是你很熟悉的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的排列模式，不是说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些音哦，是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的排列模式。不晓得你有没有想过，为什么哆瑞咪发嗦拉西哆会听起来像是哆瑞咪发嗦拉西哆嘞？我的意思是说，为什么哆瑞咪发嗦拉西哆当中只要有一个音不对，你就会马上察觉到嘞？我故意弹其中一个音不对给你听听看。这是因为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八个音有一个很特定的排列模式，它的音跟音之间有一个很特定的距离关系。假设我们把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八个音的音高频率放在一条竖线上面，它们就会长成这个样子。这边的重点是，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八个音的高低关系其实不是等距离的，它们之中有一些音距离比较近，有一些音距离比较远。我们把两个音之间音高距离比较近的地方叫做半音，比较远的地方叫做全音。哆瑞咪发嗦拉西哆这八个音中间会有七个间隔，这七个间隔依照顺序是全音、全音、半音、全音、全音、全音、半音、全全半、全全全半。通常每一个音乐班的小孩都一定会把这个顺序背起来，所以我也强烈建议你把它背起来。所以知道这个的意义是什么？你一旦记得全全半、全全全半这个排列模式之后，你就可以从任何一个音开始，依照同样的排列模式制造出一串听起来很像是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的音节。结论就是，只要你找到八个音，它中间的七个间隔依序刚好是全全半、全全全半，我们就把这个音节叫做大调，它听起来就会很像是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的感觉。一旦你有了一个大调音阶之后，要产生小调音阶就很简单了。你需要做的只是把大调音阶的第三、第六跟第七个音降低半音，这样你不是就得到了一个新的排列模式的吗？我们就把这个新的排列模式叫做小调。譬如说，我们有 C 大调是哆瑞咪发嗦拉西哆，我只要降低第三、第六、第七音，变成这样子就变成 C 小调了。通常大部分的人都会感觉大调听起来比较开心，小调听起来比较悲伤，所以我现在要谈一个简单的儿歌例子，在 C 大调跟 C 小调，你可以比较看看这两种调式的感觉。首先是 C 大调，基础课程，我非常推荐你自己到键盘上面去熟悉一下大调跟小调的声音。当然，调式的故事不会这么快就说完了，所以我们之后的影片要再继续啦。这个影片是由好和弦 Nice Chord 提供给你，欢迎到 Nice Chord。还有一个，就是长了三种音小音阶。各位观众们，欢迎收看 Nice Chord 好和弦。刚才有个问题，大小调是第三、第六、第六七、三六七、三六七、三六七。第三个视频，今天我要跟你介绍小调的三种模式。我在上个影片中介绍了大调跟小调，然后我那个时候说小调就是把大调的第三、第六、第七个音降低半音而已，但小调在实际上使用的时候还有一些其他的问题，导致它的音会有一点点变化。我们今天就要来看这些情况。如果你是好和弦的忠实观众的话，你一定记得我在不止一个地方说过，一个调的第五个音的和弦很喜欢接到第一个音的和弦。例如在 C 大调里面的 G7 和弦就很喜欢接到 C 和弦。造成这种感觉的其中一个原因是 G7 里面的 C 跟
都只有差半音而已，距离很近，所以当你弹到 C 的时候，就会有一种快要到 Do， 很想要解决到 Do 的感觉。但是，如果你看 C 小调的话，因为 C 小调的第七个音是降七，所以如果你弹 C 小调的五级和弦的话 ，So 降七 Re Fa， 它就变成 G minor 七小七和弦了，而不是很想要解决的 G 七属七和弦。所以当作曲家用小调的五级和弦的时候，他就会不够有欲望要接回第一个和弦。你可能会想说，这不会怎么样，没欲望就没欲望啊。但是对于古典作曲家来说，这是一个超级严重的问题，因为他们真的很想要第五个音的和弦是 G 七，而不是 G minor 七，不然这样接回一级和弦的时候会不够爽快。所以作曲家们就很聪明地建立了一个规则，就是当每次要使用五级和弦或者是类似功能和弦的时候，我就把小调的第七音临时升高半音，改成跟大调一样就好了。以 C 小调为例子的话，就是降七改成七，这样子我们就算是在 C 小调，我们就也可以用 G 七了。所以像这样把小调的第七音升高半音，你就会产生这个新的音阶。因为这个新的音阶是基于和声的考量修改而成的，所以我们就把这个音阶叫做和声的小音阶。和声小音阶的第七个音跟大调一样，跟主音差半音而已，所以它就会很想要接回主音。和声小音阶解决了小调的五级和弦不想要接回家的问题，但是它同时也产生了另外一个更严重的问题，那就是现在的第六个音跟第七个音的距离太远了。像是降拉到西这样子的距离，我们叫做增二度。如果你有一个旋律在这两个音附近跑来跑去的话，它就会产生一个很邪门，好像有眼镜蛇要出来的感觉。贝多芬的作品里面有这种 feel 吧，这种很邪门的声音在欧洲古典音乐家的观点里面是非常糟糕的，他们绝对不可能允许作品里面出现这种东西。所以作曲家们又给自己设定了另外一条规则，那就是用小调写一个旋律的时候，如果你有第六音要接到已经升高了的第七音，那么你的第六个音呢就要也跟着它一起升高半音。反过来说，如果旋律是从高音往下，那么第七音就不需要接到主音，所以第七音就也不需要升高了。那第七音不用升高的话，连带着第六个音就也不用升高了。所以至少在古典音乐中，小调的第六跟第七音都一起提高半音的情况，几乎只会在旋律往上走的时候出现。因为以上的修改是基于旋律的考量，所以我们把这种往高音走的时候升高六七音，往低音走的时候恢复原状的小调音阶就叫做旋律小音阶，也有一些人翻译成曲调小音阶，两个字是同一个意思。以上两个修改过的小调音阶都有酷炫的名字，那原来小调音阶怎么办？总不能只叫做小音阶吧，这样三个字而已有点太逊了，所以我们后来就把原本的没有修改过的小调音阶增加了一个头衔，叫做自然小音阶。这就是小调的三种模式，我们有原来的小调音阶叫做自然小音阶，然后因为作曲家想要在小调里面用属七和弦，所以我们会临时把第七个音提高半音，这个新的音阶就叫做和声小音阶。然后因为写旋律的时候，第六个音跟第七个音太远的话会听起来很邪门，所以在旋律往上走的时候，我们会把第六个音跟第七个音一起提高半音，这样子的新的音阶就叫做旋律小音阶。记得在古典音乐，第六、第七音升高是指在旋律往上走的时候使用的，如果旋律是往下走的话，就会恢复成原本的小音阶了。以上就是今天的小调音阶课程，你会觉得有点繁杂吗？如果会的话，你可以多看几次这部影片，并且常常中途暂停去钢琴上试试看，一定要把这个重要的观念搞懂哦。这个影片是由好和弦 Nice Chord。 OK， 看懂吗？看不懂啊，翻一遍可能不懂，你就记住了三个。其实我们弹那个经脉音乐没有搞得那么复杂 ，OK？ 我们也不 care 它是什么自然小音阶和声和旋律，我们只知道冠是大小调，然后它的对应就行了。我们用弹和弦嘛，不然知道这个，只是我们需要大家知道有这三个不同的小调音阶，知道就好。把一些这个影片发给大家，所以这样大帮助大家就知道说你今天看了什么东西。然后呢，
今天我们就回到这个乐理自学指南的后面了，就是等于是刚才我们看过的一些东西，乐理自学指南的第80页，对不对？76是一个综合测验，和弦综合测验。关系大小调，你上次讲五度循环图已经讲过了，所以是从80页开始，所以对不对？所以基本上这个乐理自学指南 all the way 从第一页一直到第79页，应该你都已经，最起码你可能功课没做完，但最起码你刚才都已经掌握了，因为我们都全部讲过了，是不是啊？关系大小调的调号，哎，那不是80页吗？那是79页吗？OK， 79页关系大小调的调号，关系大小调概念有助于学生在没有学习全部新的调号的时候找到小调的调号，可以从已经学过的大调调号关系来找。所以 G 大调它又是等于什么小调？这个不就你讲的五度循环图关系大小调那个？是啊，对，这本这一页没讲过，现在那很多页都没讲过，这算是讲完了。那你一定要讲的话也可以，你一看那个图78页，一看 G 大调它对应的小调是什么？不要看图啊。我们知道这个是 G 大调的调号，要找出关系小调往下数一个小三度，对不对？从 G 往下数一个小三度就是一，因此是一小调。你说不要看图，人家一看图不是很快吗？对不对？那你还要数，往下数一个小三度。那如果是 E flat 呢？三个降记号，西米拉 E flat 大调往下数一个小三度是什么？西，所以就是西小调咯。也可以从已经学过的有关的大调调号中找出指定的小调调号所相应的升号或是降号。所以关系大调比关系小调高一个小三度， F 比 D 高一个小三度， F 大调的调号是一个降号，因此 D 小调的调号就是一个降号。这个其实都讲过了，那五度循环图全都有。好，所以比如说下面79页最下面，识别下列小调调号，像第一题它有四个升记号，它等于是什么？一大调，一大调它等于是什么小调啊？ C sharp minor， 对不对？ C sharp minor 是一小的C sharp 小调，不是 C sharp 嘛，等于 C sharp 小调。那四个 flat 等于是 A flat，A flat 大调等于是什么小调？四个 sharp A flat 等于是 F 小调，对不对 ？F 小调。所以其实答案全都在五度循环图里面，78页里面全都有答案。但是他这边只是告诉你他是怎么来的，他就是往下数三个，数一个小三度。所以79页下面倒数第二行，如果是三个 sharp 就是 A 大调， A 大调等于是什么小调啊？ F sharp A 大调等于是 F sharp 小调，对不对？那第四个小节呢，低音谱记号有两个升记号，升发跟哆，它是什么什么调？低大调，低大调等于是什么小调？
B 小调，对不对？然后再下一个呢？就是79页倒数第二行的，倒数第二行的倒数第二小节，它是一个降号，那个是降什么？降 B 等于是 F 大调，对不对 ？F 大调，那它等于是一个什么小调？对应 D 小调。那最后一个呢？降一。发抖说 E flat，E flat 大调，它的对应小调是 C 小调，是这样吗？然后最后一行79页最后一行写出下列的小调调号，它要第一个它是要 G 小调 ，G 小调通常它要你写出它的调号，那你在这个上面应该写成什么？两个降，对，是不是啊？因为它的对应 G 小调等于就是一个 B flat 大调，是不是啊？那 F sharp 小调呢？ F 等于是三个 sharp， 对不对？所以很多人他们看到一个 A 大调，他以为这歌是 A 大调，但不一定是 A 大调，有可能是它的对应小调的歌。所以其实可以拿一个 sample 来看一看啊，在教材里面我们有一些小调的歌，大家记得吗？你坐着为王，第85页，85页教材红本，85页，你坐着为王是一个小调的歌来的。所以以前我记得我在国内的时候，就有一个人来跟我讲，海英姐，这个是 F 大调。No no， 这小调。No， 这 F 大调，它降一个音。No no， 不是这小调。讲了很久，对方还是觉得是大调。后来我只好说：“你来上课吧。”当他上完课之后，他就明白这个是个小调的歌，这是一个小调的歌。为什么呢？记不记得我们讲过为什么它是一个小调？第一个和弦拉开始的，对对对。然后呢，也是拉结束的，对不对？好，然后所以这是一个 sample。那还有呢？还有我们好像还有一个 sample， 103.1 抗一 dash one， 你是我藏身处，这是一个什么调啊？看上去像 C 大调，它是一个 A minor， C 大调对应是一个 A minor 小调，对不对？它从咪开始的。最后从米结束的，不是，嗯，不是拉结束，那米不是一钢枪不是结束？哦，对对对，从拉结束。拉其实拉个叫米拉米，拉中音米拉米嗦米是，米你是我藏身处。对，是拉米。前面它是一个 A minor 开始 ，A minor 结束，是一个 A minor 小调歌，好，
除了这以外，是不是还有？我们还有小调的歌吗？可能这本书哦，还有一个那个什么，唱一首天上的歌，唱一首天上的歌。是什么？是第几页？84。啊，84页，对。84页也是一首小调的歌，是一个 D minor。所以其实有很多啊，我们真的是现在看，以前我们在敬拜歌曲里面很少小调的，后来就是更越来越多创作人可能发现我们很多都大